你的欣赏水平让我记忆深刻，非常的难忘。特别是今天晚上，我觉得我知道我们波士顿华人华侨朋友，因为这里是大学城，有世界上最好的大学，而且我也知道我们这里我们的侨胞们，我们的这个文化生活搞得也是特别的有水平。我就一直听说也看过我们的这个北美合唱协会他们的节目啊，而且我知道那个主辈姓乔，乔主辈啊，带领我们的合唱协会去参加很多的合唱比赛，为我们的华人争光，用我们中国人的歌声去感动世界，实在是太好了。所以今天晚上我一定要好好的唱，加油唱，因为你们都是有水平的音乐人。所以接下来我想再唱一首歌呢，刚才我讲的是春节晚会1997年唱的一首歌，唱这首歌我更是想要告诉所有的侨胞们，20年中国的变化天翻地覆，我们20年我们的事业我们的生活也发生了巨大的变化，这种变化让人们难以想象。但是我觉得我们所有人的心中都知道，我们必须深深地热爱我们的国家，因为只有中国好，我们才会更好。而20年的历程真的是告诉我们这一点。所以下面这首歌就伴随着侨胞们热情的掌声，让我们一起为我们心爱的国家加油，因为我们都坚信一个更加美好的，一个更加强盛的中国，不能没有你。你的心是我永远的波澜，我的梦因你而精彩，感觉是为你存在，没有梦依然期待，没有你我只有空白，人的付出为了心愿，所有的真情心愿，所有的真情都是我的。